2001年5月15日，俄亥俄州东北部铁路线上，一列火车正好像脱缰的野马，一路向前疾驰，没有驾驶员，它失控了。要命的是，列车挂着47节满载车厢，而整整8节装满了剧毒工业材料液态酚，还有6节是满箱的柴油，易燃易爆剧毒。可以说，列车成了飞驰的炸弹，一旦脱轨或碰撞，会将整个城镇夷为平地。这在当时成了最大的新闻。然而，造成这一切的仅仅是因为工作人员一个小小的失误。话说，一个胖子收到命令要清空轨道，为下一列客车让路。胖子是个老手，他漫不经心地做着熟悉的工作。同事提醒他没挂空气刹车，他说没事儿，赶趟，停好了我再挂。可刚走没多久，他就发现轨道放错了，于是他不顾同事的劝阻，设定好独立刹车和自动驾驶，就准备自己去更改轨道。谁知本应减速的火车却突然加速，可怜这200来斤的一身肉哪里追得上加速的火车？眼睁睁看着他离家出走，同事们还笑他大前趴，他很懊恼，但也没太在意，因为有独立刹车，火车很快就会停下。调度中心的主管知道后，让他们赶紧开车去追。在附近的辫儿哥也收到命令，去列车必经的下一个工作站切换轨道，让列车离开主线进入侧线。谁知辫儿哥切换轨道，迟迟不见火车的影子，看到后面追来的胖子都赶到了，他们突然有种不祥的预感。就是说，火车没有缓速滑行，而是以更快的动力速度，在他们之前就已经通过了这里。是的，他们不知道胖子没有推好操纵杆，因为震动已经跳到了前进档位。此时的列车开始不断加速前进，时速已经达到了100公里，在铁路主线上逆向疯跑。没办法了，主管只能命令胖子他们继续追，然后通知迎面驶来的列车进入侧线躲避，其中包括一列满载孩子的观光车，后面还有一列货车，货车上是一位在岗28年的老司机黑哥，还有一位是刚培训4个月的新手列车长杰克。杰克因为处理家庭矛盾不停地打电话，分心导致多挂了5节车厢。黑哥经验丰富，一直在笑话他新手太菜，直到他们接到通知，气氛变得凝重了起来。此时胖子2人也终于追上列车，可在他们刚要接触列车时，差点撞上了迎面而来的信号灯，平行线也就此分开。主管向总公司汇报情况，而新闻也开始了铺天盖地的报道。列车上孩子们笑着闹着，他们不知道危险即将来临，一辆失控的列车正朝他们疾驰而来。就在2车即将撞上的前一刻，列车成功变道，避开了撞击。这群孩子与死神擦肩而过，眼看列车呼啸而去，主管马上联系州警，让他们在列车主线的各个路口维持秩序。红点是所有平交道口，危险和变数太多了。果然，就近一个平交道口就发生混乱，一匹受惊的马挡在了路口。列车直接冲撞而过，大货车在他面前脆弱的不堪一击。此时他就像一个洪荒猛兽，随时准备吞噬下一个猎物。直升机一直追踪列车情况，铁路公司出动了全部高层，他们预计损失将达到几亿美元，股价也会下跌近4成，这还是轻的。前面就是人口密集的城镇，一旦不受控制的列车进入，那后果将不堪设想。为了减少损失，他们决定尝试停下列车，让一名驾驶员登上救援直升机，然后派资深驾驶员老胡开一辆火车头在前方拦截，试图拖慢火车的速度，让人上去停车。老胡握紧操纵杆，放慢了速度，撞击开始火星四溅。熟练的操作，老司机的经验果然不是白来。在冲撞了几次后，他成功将速度从110迈降到了80迈。直升机开始放人，然而他们还是低估了列车的速度。驾驶员刚站到火车顶，就被巨大的冲力撞飞，直接昏迷在半空中。指挥中心只能命令老胡继续拖慢火车，试图将它带入侧线，但是列车由于重力加速度实在太快了，火车头直接被冲撞，导致脱轨、翻车、爆炸，老胡难逃丧命。计划失败了，列车却没有丝毫停滞，继续呼啸南下。而此时不远处的杰克也看见了爆炸，他知道列车离他们已经很近，更大的危机来了。所有人都慌了，但黑哥却不能慌，他们随时都会看见迎面扑来的车头，当看到侧线时，他却反而减速，他必须精准地把控时机，否则将会令列车脱轨。他们刚刚进入侧线，就与失控列车相遇了，好在只是撞碎了最后一节车厢。
他们安全了。这时黑哥发现失控列车最后一节车厢车尾的连接器是开着的，如果他们从后面追上列车，接到他们的车头，他就可以用反作用力拉住火车。此时调度中心告诉黑哥，总部已经在前面疏散方圆300里居民，并且安上了移动脱轨器，他们打算强行脱轨列车，再晚火车就会进入城镇，他们的损失和责任将会更大。但是黑哥的经验告诉他，事情没那么简单。这辆失控的列车正以惊人的高速冲向人口聚集的城镇。黑哥的经验告诉他，便携式脱轨器根本就没有用。他认为总部的决定是错的，他说出了自己的想法，但是副总却一意孤行。他威胁黑哥不要去追失控列车，否则就会开除他。但黑哥说，你们早就已经开除我了。原来黑哥已经收到了提前3个月通知的辞退书，距离生效还有10几天。我这么做不是为了你们，而是为了城镇的居民。杰克听后也坚定地站在了黑哥一边。他们挂断了电话，朝列车追去。此时脱轨地点列车来了，经过的时候脱轨器全部报废。这个重达1000万吨的大家伙，已经没人能拦得住他的前进。黑哥他们马上收到消息，主管说全部失败，现在就看你们的了。此时的列车已经越来越近，杰克跑到车尾替黑哥指挥。第一次失败，还把车厢撞碎，里面的谷粒满天飞，视线更加不好。第二次对接成功，但是连接器却不能落锁。杰克跳到连接处，手动连接落锁，却不小心夹伤了脚，整个人倒下去，不见了踪影。新闻上所有人都在紧张的关注，包括他们的亲人，心都揪在了一起。这时他们终于发现杰克没事，慢慢的爬了上来，返回了驾驶室。接下来就是2边列车头的拔河。火车头在轨道上磨得火星四溅，然而速度却并没有慢下来，而是被拖着一直向前跑。眼看城镇越来越近，杰克提议将每节车厢的刹车启动，这样会很快减速。黑哥说，你受伤了，我去。他来到最后一节，手动开启了刹车，然后爬上了车顶，关掉下一个。这个快要退休的老司机在每节车厢上飞快地奔跑，他在与时间赛跑。终于列车速度下降了，但是还不够慢，马上要经过前面一个很大的高空急转弯。这个弯限速30公里，如果过快就会导致列车脱轨爆炸，而且下方正是化工厂的燃料槽。此时杰克的车头因为刹车过热失效了，来不及了。黑哥说，听我指挥，用独立刹车，我会告诉你合适的时间点。火车呼啸着摩擦着弯道的铁轨。就在此时，杰克拉下了刹车，没反应，列车的一侧已经开始脱离轨道。第2次刹车，车厢上的钢管全部掉到了下面的工厂。杰克又拉下了第3次。列车终于回正，他们成功了，所有人都跟着沸腾了，家人们也松了口气。但是来不及高兴，列车又开始加速，很快就达到70迈。而此时的黑哥被拉钢管的车厢拦住了，他无法通过，完蛋！就在这时，警笛声响起，是辫儿哥赶来了。原来他一直在跟着列车，他大喊着让杰克跳下来。杰克忍着伤痛跳到了皮卡车斗。然后辫儿哥一脚油门将杰克送到了失控的火车头，杰克一跃成功跳上了车头。所有人都在欢呼。来到了驾驶室，杰克熟练的操作，列车终于减速，慢慢的停了下来。城镇安全了，所有人都安全了，他们的家人也赶到了现场，相拥在一起。这是美国俄亥俄州的真实事件，黑哥不用再提前退休，杰克也不再是菜鸟新手。还有个好消息是，舍命上阵的司机老胡也被救了下来，没有死。胖子受到了严厉的惩罚。这次事件提醒我们，就算再不起眼的小工作也要认真完成，因为你不知道一个人的疏忽会造成多大的灾难。